12月8日，印度又出事儿了。一架俄制米17V5武装军用直升机在印度南部泰米尔纳德邦坠毁。这个事情本来大家都不太在意，毕竟印度掉个飞机也算新闻。但是这次不一样，因为印度国防参谋长比平拉瓦特和他的妻子都在这架飞机上。消息人士称，比平拉瓦特乘坐的米17V5直升机当时正从泰米尔纳德邦苏鲁尔空军基地出发，准备前往该邦的古努尔地区。据悉，飞机上有其家人与亲信，共计14人，13人身亡。这起突发事件立即在印度乃至全球都引发震动，毕竟大国高级将领因为坠机死亡的情况的确罕见。对于印军而言，坠机事故实在是再平常不过了。今年以来，光是印度空军的米格21战斗机就已经摔掉过4架。这位国防部参谋长在2015年担任陆军参谋长的时候，乘坐猎豹直升机就遇到过一次空难，不过没有受伤，但这一次可就没那么幸运了。印度飞机这个事故率啊，参谋长级别的都能碰上2次。早在1985年，印度就购入了米17，并在印巴冲突中用于部队的物资运输。看到了米17直升机的性能出色，印度又在2008年到2018年期间，先后购买了近200架改进的米17V5直升机。2017年，一架印度的米17V5直升机在执行空投物资时发生坠毁，机组人员全部丧命。而事故的原因却是印军机组人员犯了低级错误，对空投的货物和装载过程没有仔细检查，导致在空投过程中，货物的降落伞开启后却卡住了直升机的尾梢，最终导致坠机。好了，说完了印度，我们该介绍一下今天的主角了——俄制米17系列直升机。米17直升机是前苏联米里设计局研制的单旋翼带尾桨中型运输直升机，分别由喀山和乌兰乌德2家航空公司生产。米17是在米8直升机的基础上升级改造而来。20世纪60年代后期开始，苏联政府决定对米8直升机进行进一步的改型。改型的主要内容是提高发动机功率，改善直升机的高原性能和增大载重量。苏联军方要求改良机型要能搭载40个人或者4吨物资。与米8基本型相比，米17换装了2台为米14研发的马力更大的克里莫夫 TV3 117MT 涡轴发动机，旋翼和传动装置。2台发动机的输出是同步的，可自动保持旋翼的转速。除此之外，米17还改进了燃油箱，更新了航电设备。米17为单旋翼带常规尾桨的气动力布局，旋翼的5片桨叶和尾桨的3片桨叶均为金属材料制成，机体为金属半硬壳结构，着陆装置为前3点式轮式起落架。米17的外表和米8最大的区别是把尾螺旋桨移至左侧，在发动机进气口加装防沙装置。发动机比米8的 TV2 更短，不再延长到驾驶舱头顶。驾驶舱有正副驾驶员及1名机务人员座椅。机舱内沿侧壁布置有24副可折叠座椅，座舱底板有可供寄货物的系环。机舱的左前方有可抛放的滑动舱门，舱内有较大的空间可架设担架。机身的2侧下部装有外挂燃油箱，机舱尾部有一副能左右打开的应急舱门，应急舱门打开后可推出2条踏板，供车辆或大型物资进出。米17最早的原型机编号为米18，该机于1975年8月17日首飞后交付部队使用，此后改称为米8MT。1981年，米8MT 首次在巴黎航展上展出。根据广告商的意见，1981年将米8MT 的民用型和出口型改称为米17。米17直升机于1983年开始外销，第一个出口国是古巴。米17除了继承米8长寿的优点外，它的度量更大。宽大的机舱设计使其能够搭载某些类型的突击车或30多名全副武装的士兵，执行突击作战任务。一架米17可装运的载荷差不多要2架黑鹰直升机装载才能完成。不仅如此，米17也更皮实，在高原等恶劣环境中可以照飞不误。2015年的叙利亚战场，一架米17直升机被防空导弹击中，一台发动机严重受损，即使如此，它依然没有坠毁并成功返航。米17的攻击力也不可小觑。新改进的米171SH 武装运输直升机装有一挺12.7毫米口径机枪和一门23毫米口径的航炮。
直升机挂架经过加强后，能够挂载多种型号的反坦克导弹，甚至射程更远的空导弹。尽管它只是一款运输直升机，但如果发起脾气来，也可以产生强大的火力输出。米17直升机的改型之多，让人目不暇接。据统计，米17先后衍生出50多个型号，除了经过多年发展，技术比较成熟外，它在市场价格方面的亲民，也让它受到众多国家的青睐。据统计，各型号米17直升机的总产量超过10000架，俄罗斯本国军队装备约有3000架，其中大部分用于外销，大量向亚洲、南美、中东、东欧以及非洲等地区出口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米17的技术和性能数据。成员27人，包括正副驾驶和工程师各1名，乘客24名，机长18.42米，旋翼直径21.3米，机高5.34米，空重7200公斤，发动机2部 TV3-117涡轮发动机，最大航程500公里，最大飞行速度250公里每小时，悬停高度1760米。米17系列直升机中最有名气的是米171家族，它是米17的重大改进型号，于1988年开始研制，1991年开始生产。米171直升机是在米17的基础上进行现代化升级而来的一款直升机，其性能和稳定性要高于米17，全球总装备量大约有500架。如果说米17是一款多用途直升机，那么米171就是以运输为主的运输直升机。米171直升机又发展了多种型号，其中最为关注的是1993年研制成功的米171SH 武装运输直升机。该型号将运输直升机和武装直升机完美结合，于2000年开始量产。米171主要在交通极为不便的地区及高原地区使用，用来执行货运、客运和救援任务。由于机上装有原苏联生产的导航和无线电设备，因此该机可在极坏的气候条件下、地面能见度低或高纬度地区安全飞行和着陆。米171还可以在悬停情况下装卸货物，舱内设有货物固定装置，大型货物可通过外部吊索悬挂在机身下。而它的最新机型米171A3在今年的12月16日进行了实验飞行，悬停状态下持续飞行了15分钟，各系统运行稳定，其优异的悬停稳定性非常适合海上钻井平台作业。该型号还广泛使用复合材料，大大减轻了直升机自身重量。米171A3拥有全数字航电系统，最大起飞重量为13吨，可搭乘24位乘客，最大飞行距离为1000公里。米171A3也是全天候直升机，包括海洋、热带和寒冷气候，飞行环境温度可在零下50度到零上50度之间。从起飞到着陆，所有的飞行阶段均可实现自动驾驶或者手动控制。米171A3计划2022年完成试航取证，明年实现量产后并开始交付使用。米17系列直升机的平均出勤率达到 90%， 执行任务的可靠性概率达到 97.5%， 积累了在恶劣条件下提升作战效能和生存力的经验。它是世界公认的耐用性高、可靠性高和通用性高的中型多用途直升机。尽管起点不低，但米17家族仍在不停的改进，持续获得新的发展，以适应新的环境需求。由此看来，在未来相当长的一段时间内，我们仍然能够在很多国家的上空找到它们纵横驰骋的身影。本期对米17系列直升机的介绍就到这里了，也欢迎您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